提到长城，你脑子里出现的可能都是那些游客照。不过今天咱们不当游客，咱们要一起一层一层地剥开它的砖石和历史，去看看它背后那个史诗一般的故事。因为它不只是一堵墙，它更像一个用石头铸成的哨兵，是恐惧和雄心共同的产物。这就是明长城的故事。来，咱们先做个思想实验，想象一下，如果你是明朝的皇帝，你面前是一条差不多9000公里长的边境线，又长又难守，你说这要怎么防？对当时的他们来说，这可不是纸上谈兵，而是每天都要面对的一个关乎生死存亡的大难题。那答案是什么呢？说起来，历史上很多惊天动地的大事儿，背后都离不开一个词儿——恐惧。一种深深扎根在整个帝国心里的，像噩梦一样挥之不去的恐惧。而正是这种恐惧，催生了人类历史上最宏大，可能也是最疯狂的建筑工程之一。那他们在怕什么呢？怕的就是来自北方草原的游牧骑兵。你想想那个画面，他们就像一阵风，骑着马，带着弓箭，突然出现，抢掠一番，又瞬间消失。对于习惯了安稳种地的明朝人来说，这简直就是防不胜防的持续性威胁。你看，这就有点像两种完全不同的作战风格的碰撞。明朝这边呢，主要是步兵，虽然有火器，但行动慢；而对手呢，是马背上的民族，来去如风，打了就跑，你根本抓不住。这不就是典型的龟兔赛跑吗？那你想，如果你是那只乌龟怎么办？最好的办法不就是给自己造一个超级结实的龟壳吗？所以呀，为了应对这种没完没了的威胁，明王朝下定决心要搞一个大工程。他们要用石头和砖块造一个永远站岗的哨兵，一条横亘在北方的巨龙。没错，这个工程就是我们今天所说的万里长城。你看这个数字100多万，这可不只是个数字啊，这里面有士兵，有被征发的劳工，还有犯人。每一个数字背后都是一个活生生的人，是他们的血、汗，甚至是生命才筑成了这道墙。所以说，它既是一个工程奇迹，也是一座用无数人的牺牲堆积起来的丰碑。不过啊，这长城可不是一天就建成的，它其实是一点点演变过来的。最早在14世纪末，还主要是些土墙，后来经历了一次叫土木堡之变的惨败，朝廷才下了狠心，开始大规模的修，一直到16世纪，我们现在看到的那种高大坚固的砖石长城才慢慢成型。你想想，这得是多大的恐惧，才能让一个王朝花上几代人的时间去干这么一件事儿啊？好，那这么大一个工程，它到底是怎么起到防御作用的呢？咱们就把它拆开来看看，看看它的每一个部分都是干嘛用的，它们又是怎么互相配合的。首先，最显眼的就是那些敌楼，或者叫瞭望塔。你可以把它们想象成长城的眼睛，它们隔一段距离就有一个高高的立在那儿，就像一个个哨兵，时刻盯着远方。一旦有任何风吹草动，他们就是第一个发现的。光能看见还不行啊，你得能打才行。所以呢，就有了堡垒和卫所。这些地方可就厉害了，是真正的军事要塞，里面驻扎着大量的士兵，存着粮食和武器，相当于一整段长城的指挥中心和拳头。好了，我们有了眼睛，有了拳头，那怎么把它们连起来呢？就得靠长城的神经系统——烽火台网络了。说真的，这套系统简直是天才的设计。就是它把一整条长长的死气沉沉的墙变成了一个活的能快速反应的防御体系。那它具体是怎么工作的呢？其实说起来特别简单，但也特别高效。一个烽火台上的士兵发现了敌人，立马点火，白天就放烟，晚上就点火。下一个烽火台的人看到了也跟着点，就这么一个接一个传下去，像多米诺骨牌一样。你知道吗？一条军情几百里外的大本营，可能几个小时就收到了。在那个年代，这速度简直是不可思议。咱们再把目光放到墙顶上，就是士兵们真正站到的地方。你会看到墙边上有一排矮墙，上面还有好多豁口，这就是女墙和垛口。这设计太关键了，士兵可以躲在结实的墙后面，通过那些豁口朝外射箭开火，就给了他们一个巨大的优势，能有效地保护自己，同时攻击敌人。
我们说了这么多建筑战略，但归根结底，守卫长城的还是人。那么，对于一个普通士兵来说，在长城上生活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咱们来想象一下他们的日常。说实话，那日子可真不好过。你想啊，他们不光是士兵，要站岗、巡逻、操练，他们还得自己种地，不然没得吃。墙体有点损坏了，还得自己去修。所以，他们既是兵，又是农民，还是建筑工人。他们才是真正让这道防线运转起来的人。而且最大的敌人有时候还不是墙外面的骑兵，而是他们自己要面对的各种困难。你想象一下，被派到一个偏远的敌楼里，那种孤独感，还有北方的冬天，那可是滴水成冰，再加上吃的喝的经常供应不上，这些才是每天都要打的硬仗。好，说了这么多，我们回到一个最根本的问题：花了这么多钱，死了这么多人，建了这么一道墙，它到底值不值？这个石头的哨兵，他究竟是成功了还是失败了？这个问题呀，其实挺复杂的。我们来看看。要说它成功吧，确实有成功的地方。比如说，它可以有效地管理边境贸易，对于那些小股的骚扰部队，威慑力也挺强的。但要说它失败吧，那毛病也不少。首先，维护它的成本太高了，简直是个无底洞。而且，如果守关的将领叛变了，那这墙就等于白建了。真要是遇到大规模的军队，长城其实也挡不住。其实啊，当时明朝人自己就看得很明白，他们有句话说得特别好：墙的坚固取决于守卫它的人。这话真是一针见血。长城最大的漏洞不是石头上的缝隙，而是人心。毕竟再高的墙也挡不住人心的背叛呐。所以绕了一圈，我们又回到了最初的那个问题：长城它到底是的什么？是一个了不起的工程奇迹，还是一座用恐惧堆起来的纪念碑？是力量的象征，还是一个王朝偏执的体现？可能答案是它都是。它就像一面镜子，把人性的两面都照得清清楚楚。我们能有多么伟大的创造力，就能有多么深重的恐惧感。我觉得这才是长城留给我们的，比那些石头本身更长久的东西。